好，让我们一起倒数五个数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这七个孩子刚刚在上面的时候，有哭有笑，有特闹的。那么你一上来之后，都嚎啕大哭。你们怎么会有一种这样的超过血缘的感情？我就叫着是他们可怜，有我一口饭吃，我愿意叫孩子们有他们的一口饭吃。但这不是一个尽头啊！那如果以后还有类似于这样的孩子，那怎么办呢？如果愿意上我们这来，我可以还要收留他们。没有饭吃，我想一切办法也叫我孩子们吃饱穿暖。刚才这几个小的说你不让他们出去表演，他们很小，我舍不得，我怕出事，我孩子们碰着摔着的，我不放心。